干超强的，不用拉。哦，超厉害的，省力多了。射，用射的。谢谢你。太优秀。这边就可以自己骑了，不用拉了。对，轮子过来就好了。对呀。谢谢。可以的啦。主要是从我家拢没山起来。现在都用射的才站得来，真的没办法了。商业团啊，我带他去探路了啦。啊，他想做啊，我就带他去探2次啊。因为我自己不是很神经骑一次，然后第2次带他去探路，因为他想做这个嘛。啊，他会泰文哦。啊，他会英文啊，英文很强。然后这次也带去纽西兰。哦。然后头朝下就要再一次了。那也卡住了。哎，头朝下我们就没办法。Blur。干嘛这个连球都抓不稳？无力啊！都几岁就起来啊？都几岁的连安全帽？我是怕自己摔倒，那个也有点危险啊，是不是？我以为你还就不会，还就不会。现在看你就在。空档。我能调一下。打空档好了，直接拉了啦。那车子有问题的啦。断头。哎，断了。这部球徛嘛免转去啊，因为拢裂开，我无。这部球徛嘛袂转去啊。我刚刚就讲。好了，谢谢你。他那边要再冲了，要帮忙拉的话，一定要冲到这里，没有冲到这里，没办法，因为拉的。没有啊，小朋友讲啊，一定要冲到这边。1小时多跑完啦，然后马上回放，这个是暖胎圈，等一下准备出发。那以后下去是很陡的坡，没刹车。啊，难怪。What guys？ 这边过那真的到6号坡那边更难。
就要或之前那边更好。退来，退来。好，还做得好，右脚，右脚。过。走。他讲不讲？讲。多少呀？讲。你们看到小布你知道吗？啊不，排一碗。你弄你。Ini mogok kayaknya Pak, lama Pak. Ya tawaran lu bilang ini dah. Udah Pak, kan udah banyak momen di sini. Ya pindah ya.